哎妈哟，好多人呐！有那个前面呢，Oh my god， 全部都是人呐！请您在使用购物栏或推车后，马上按回指定的停放地点。感谢您的合作，祝您在生中。哇哦，天哪！我给你把口罩拿下来吧，太热了。我们也买了这么多，其实我都不懂要买什么。我看他们买的好，大多数是菜哎。你完了就用逻辑想啊，你买的东西就是要买那种平常你每天吃的东西就好了。嗯。我又买了一袋饼干，买了一袋麦片，我就想说，麦片的话，只要是有牛奶卖，然后麦片就可以泡牛奶，麦片可以吃很久。找不到牛奶啊，刚才。是吧？对，你牛奶一定是被人买光了。牛奶没有，还有什么快熟面没有了？快熟面没有包，就是那种一盒一盒的没有了，是吧？有吧，大多数全部烂的，味情不可以吃。嗯。就没有去买那些。就剩辣的了。放东西。我们是买了一点菜，还有水果，但其实我们没有很过量的去囤，就只是买，你看，就是一些水果、菜啊什么的，还买了一袋鱼丸，西瓜放在上面。只有北面我找到适合的你口味的自己拿，你其他剩下都吃辣的。太夸张了，方便面都买不到。剩的肉我就放这边了。囤货的时候，我竟然去买 ice cream， 我也是个极品。我们去那个越南叫 Miss 的。啊。好好吃。我那碗越来越少了，昨天我洗碗的时候不小心倒了。我之前打掉一个。没破的。嗯。那个哈，就是一不小心摔了的就容易破。要小心点。都是淘宝订的吗？暂时不要订淘宝的东西啊，等到那个东西都不缺什么啦。Baby 打了垮了就，Baby 打了垮了就。